新款宝马5系的天窗异响呀特别的多，而老款的宝马5系呢异响概率就特别的低。它们中间设计上有什么区别？正好这个宝马5系 GT 啊天窗已经拆下了，咱们借这个车对比一下它们之间的设计差别。为什么新款的天窗异响概率是特别的高？咱们找一下根源在哪里。咱们可以看到，无论是新款还是老款天窗，都是通过螺丝6个的螺丝固定到车身框架上的。这几个点呢，就对应的是车身上的固定点，它们是由螺丝固定的。这种6个的螺丝，天窗框架和车身之间固定啊，是由这个塑料垫片进行隔开的。这是纯原厂的塑料垫片。设计塑料垫片的初衷呢，就是为了防止车身在扭曲变形的时候呀，这个框架和车身进行金属摩擦，产生噪音，也就是咱们俗称的异响。既然这个塑料垫片非常的关键，咱们可以观察一下原厂这个塑料垫片，咱们是不是可以看到中间呢已经压扁了，特别的薄了。这个原厂的塑料垫片厚度，咱们测量了一下，大概是个0.5毫米左右。当挤压变形之后啊，甚至不到0.5，甚至只有0.1、0.2毫米。它特别薄了以后啊，就起不到缓冲跟止震的作用了。所以说，当车辆在行驶在颠簸路况情况下，车身发生扭曲变形的时候，这个塑料垫片啊，由于不能起到足够的缓冲和止震作用，天窗框架和车身之间就会产生一种异响。现在啊，关键问题就来了，为什么新款车的异响概率特别高，而老款车的异响概率特别低呢？咱们刚才也看了，天窗框架呀，整体结构大同小异，主要区别就是在车顶的刚性。因为新款的车顶刚性啊，比老款的车顶刚性要低。当车辆行驶在颠簸路的情况下，车身扭曲变形特别厉害。而且咱们还发现一点啊，这个塑料垫片无论是新款还是老款，厚度都是一样的。这个老款的塑料垫片呢，人家已经行驶了10多年了。出现这种情况呀，就情有可原。新款车型甚至不到3年的车、2年的车，拆下来的塑料垫片甚至压得比这个还严重。这说明新款宝马5系天窗异响的根源啊是车身的形变。车身形变咱们既然改良不了，但是这个塑料垫片可以改良。像原厂的这个塑料垫片厚度啊，大概是在0.5毫米左右。如果咱们维修新款车异响的时候啊，我建议把这个塑料垫片的厚度增加到2毫米。像这种老款车型呢，由于本身设计缺陷就不大。车身刚性足够，咱们在更换垫片的时候啊，更换原厂的，或者说啊更换改良1.5毫米的也足够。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点啊，咱们在拆天窗框架的时候，发现这个螺丝啊都特别的松，那是因为这个塑料垫片啊时间长压扁变形了以后呢，这个螺丝自然而然就松了。所以说在装这个螺丝的时候，这个螺丝上面一定要打高强度螺纹胶，这样才能保证啊垫片即使被压缩，螺丝不会松。车辆行驶到一定公里数的时候，这个天窗滑轨啊都会有灰尘的积攒，这时候呢我们就需要做一个全面的清洁。这里呢我跟大家推荐一款这个天窗的专用润滑脂，这个呢是天窗专用的，不沾灰，而且润滑效果还特别好。有需要的评论区。